原标题：老照片，日本山梨县盛产葡萄，所产的葡萄酒曾经有三大作用。日本有个县叫山梨，有人要笑，山梨我才葡萄呢，这下被你蒙对了。山梨最著名的有几样，本图为明治三十年代初期1900年左右开设，一是富士山，这个大家都听过吧。二是水果，它被称为日本的果树王国，其中有以桃子和葡萄最为著名。我们知道明治维新以后，日本开始了工业化进程，山梨的葡萄也就派上了大用场。什么大用场呢？大正五年1916年时的葡萄园帮日本创外汇啊，买枪买炮买船，哪样不需要钱，正好外国人喜欢喝葡萄酒，那就卖给他们吧。大正十年的瓶装酒，这种瓶子在当时是很高级的，除了卖钱，还有一个重要作用，关系到日本的生存。我们知道德川幕府之所以被推倒，就是因为他们被美国的坚船利炮吓怕了，与列强签订了一系列不平等条约，最终导致了倒幕运动。但明治朝廷掌了权之后，因为没实力打不赢洋人，不得不继承了这些条约。昭和三年1928年的葡萄园，但他们一直想着要修改条约。1880年代，首相伊藤博文和外务大臣井上新等人搞了个高级沙龙鹿鸣馆，把贵族女子们都喊过来，在鹿鸣馆里翩翩起舞，灯红酒绿，惹得日本普通百姓把井上新等人骂为日检，骂他们丢了骨气，谄媚洋人。他们哪里懂得井上新的苦衷呢？他是以此向列强们表示，我们一直在学习你们，我们态度这么好，改个约吧。老铁，昭和初期酿酒厂洋人一口回绝了，谁跟你是老铁。最终鹿鸣馆外交以失败告终，但鹿鸣馆里可喝了不少葡萄酒。喝葡萄酒正是井上新制造洋化的工具。昭和初期酿酒厂，前面讲了山梨葡萄酒的两个作用，创汇与示好洋人，其实它还有第三个作用，替战争筹钱。1939年，日本的侵略陷入泥潭，为了聚敛财物进行战争，本来不缴税的葡萄酒也要收税了。1936年左右的照片，这就基本把山梨的葡萄酒生产扼杀了，种葡萄的农民大量减少，酿的酒也不卖了，干脆自己喝。直到战争结束，葡萄酒产业才又兴起，并成为山梨的名片。本文照片来源网络，感谢原作者，若有侵权请联系删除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